2024年，我们将告别伴随我们20年的八白艮土运，进入未来20年的新大运九紫离火运。在这新旧交替之际，您有没有做好布局的准备呢？请关注我们的九紫离火运专题节目《顺天承运，未雨绸缪》，把未来掌握在自己手里。大家好，我是法治道长，欢迎观看我的九紫离火运系列节目。我在前两期节目分享了我对利害国九紫离火运期房地产和行业风口的一些预测观点。如果您还没看过前两期的话，我强烈建议您回看一下，特别是第一期节目，因为我在第一期中啊，详细的解说了三元九运和九紫离火运的概念由来。在您了解这些以后啊，您将会对三元九运有一个更直观、更全面的了解。那今天我们就聊一聊九紫离火运期间关于战争的预测。九紫离火运中啊，离卦统摄，离为火。说卦传中曰：“离为火，为日，为电，为中女，为甲胄，为戈宾。”离卦中的火是燥热之火。从负面来讲，它代表战争、斗争。火是摧毁一切事物的象，代表是终结，同时也代表重生和变革。而且离卦也包含武器和防具的含义。看看现在世界的格局啊，不用我多说，大家都知道此时的东西方气氛是多么的紧张。世界文明走到今天这个局势啊，背后的实质，其根本就是两个不同的意识形态在做对决。而我们则更需要关心将来会变成什么样。那么在九紫离火运中，战争到底会不会发生呢？如果发生战争，那么会以什么样的形式发生呢？我先给大家讲一段历史故事。在北宋时期啊，有一著名道士，名张继先。如果您对道教文化比较了解的话，也许您会知道此人。张继先啊，就是江西龙虎山正一派天师道的第三十代天师。张继先自出生就自带特异体质，一直到五岁啊，都没有开口说过一句话。但是突然有一天啊，他听到一声鸡叫后，居然开口说话了。更神奇的是啊，这开口说的第一句话就做了一首诗，曰：“林荫有五德，冠具不离身，五更张大口，唤醒梦中人。”说罢呀，转身就往堂屋里跑，拿起其父的纸和笔啊，就画了一道灵符。四年之后啊，龙虎山第29代天师羽化升仙，年仅九岁的张继先就成为了正一派天师道的第30代天师。北宋的皇帝宋徽宗啊，一生崇信道教，新建宫观，还自称教主道君皇帝。他对张继先天师啊非常的倚重。宋徽宗和张继先啊一直保持着密切的来往。后张天师卜卦算得，北宋将在公元的1126丙午年至1127丁未年间啊有灭国之灾，故苦恼于不知以何种方式啊告诉宋徽宗。玄品录中原文记载：“郑和中大内灾，命张继先攘之。”
应奏弘扬赤马之恶，其与密。是说啊，有一次，宋徽宗召张继先入朝驱鬼，在驱鬼后啊，张继先趁着宋徽宗心情好，就用麻姑沧海桑田的典故啊，来暗示宋徽宗，劝他不要把精力都放在修道成仙和玩乐之上。多关心一下朝纲，但是宋徽宗哪里听得进去呢？后来果然在公元的1126年丙午年时，金兵南下，攻入汴京，北宋啊就此灭亡。这就是历史上的靖康之乱。于是啊，赤马弘扬节这一说开始被世人关注，也是每一个帝王谈之色变的话题。为什么叫赤马弘扬节呢？赤马代表的是丙午年，弘扬代表的是丁未年。懂点易学的朋友应该都知道，天干有时丙丁为火，而地支午马的主气为丁火，未阳的未土则藏天干己土、乙木还有丁火。其中啊，火木相生后，火生己土，就成了燥火之土。所以午马和未阳本身就是火旺，再加上丙火和丁火为天干来相配，助燃火势更加猛烈。在历史上，五行火过旺的年份呢，往往很容易发生动荡和变革。而在三元九运的180年里啊，每60甲子，也就是每60年会经历一次丙午年和丁未年。三元九运共有3次60甲子的轮回，一共会出现3次丙午年和丁未年。也就是说啊，180年的三元九运中啊，一共要经历3次赤马弘扬节，而最凶的一次啊，就是在下元的九紫离火运期间的赤马弘扬节。为啥这次最凶？刚才说过。午马未阳本身就火旺，再加丙丁火就更旺了。那么这个时候再遇到九紫离火运的离火加进来了，大家一定想知道，利害国在即将到来的九紫离火运里啊，会不会经历一次赤马弘扬节呢？很遗憾地告诉大家，是的。2024年呐、啊，进入九紫离火运后啊。2026年就是丙午年，2027年则是丁未年。我们来倒推历史，看看不同朝代在赤马弘扬节前后啊，都经历过什么大事件。1966丙午年，1967丁未年，这次的赤马弘扬节啊，正处于利害国的第六运，六白前金运。这段时期的历史啊，大家都知道的。1966年5月开始了文革运动，直到1976年才结束，整整10年之久啊。这期间发生的事情啊，老一辈的人最深刻、最清楚，我就不在这里多说了。1906丙午年，1907丁未年。这次的赤马弘扬节啊，处于第三运，三弼正木运。这次的运期里啊，发生了改朝换代，清朝灭亡。从1894年至1911年间，孙中山成立的兴中会，一共发动了11次革命，其中1907丁未年是发动起义最多的一年。有潮州黄冈起义、七女湖起义、防城起义、镇南关起义，共4次。最终，1911年的辛亥革命呢，终于取得了成功，推翻了清朝。于1912年1月1日，孙中山在南京宣布成立中华民国。1846丙午年、1847丁未年。
这次的赤马洪秧节啊，正处于利害国上一次三元九运中的九紫离火运。在这次的九紫离火运当中啊，反清的太平天国开始发迹，清朝政府还经历了两次鸦片战争，被英国大炮轰开了封闭的国门，签订了耻辱的《南京条约》。我在上期的节目里啊，也提过这个时期。当时的清朝鸦片盛行，不论什么阶层的人，每天都在吸食鸦片，经济凋敝，民不聊生。清政府啊，从此时就开始越加的衰败。1786丙午年，1787丁未年，此时是清朝乾隆年间。这次的赤马洪秧节正处于上一轮的三元九运中的第六运，六白前进运。1786丙午年11月，清政府派遣官员率兵前往台湾彰化市镇压，激起民愤。至1787年丁未年的1月16日，天地会领袖林爽文发动了反清起义。当时号称有50万民众响应，于1月18日攻下了彰化市。随后啊，台岛各地就不断有人响应。至2月份，全台岛除南部政府、诸罗、中部海港、鹿港镇外，均陷落。在历时1年零3个月后啊，林爽文起义被清政府镇压。这就是台湾著名的三大民变之一的林爽文起义。1726丙午年，1727丁未年，是清隆雍正年间。这次的赤马洪秧节处于上一轮的三元九运中的第三运，三弼正木运。当时的汉人大量前往台湾生活。当地的原住民少族因汉人的不断增多，生存空间遭到挤压，于是啊，开始到处杀害汉人。清政府在1726丙午年出兵镇压当地的原住民少族部落，史称水沙连战役。1666丙午年、1667丁未年。这次的赤马洪秧节处于清朝康熙年间的九紫离火运中。此次的九紫离火运从1664年开始至1684年，我觉得这次啊非常有看点。公元1661年，郑成功攻下当时由荷兰人占领的台湾岛，在台延续明朝政权。公元1662年，郑成功在台湾病逝，其子郑经继位。公元1664年，荷兰人与清政府交好，并与清朝呼应，派兵攻打占领了北部的基隆地区。郑经与荷兰人在台岛不断的交战，直到公元1668年，郑经才成功驱逐了荷兰人，夺回了领土。公元1669年。康熙擒拿鳌拜，掌管政权后，对台和谈，宣示招抚之意，并做出重大的让步。郑经则提出“苟能造朝鲜势力，不削发，称臣纳贡，尊事大之意，则可议”。而康熙帝则答复：“若郑经留恋台湾，不思抛弃。”亦可任从其便。至于彼朝鲜不剃发，愿进贡投诚之说，不便允从。朝鲜系从未所有之外国，郑经乃中国之人。所以啊，康熙帝并没有答应郑经的条件，谈判故而破裂。公元1673年，三藩之乱爆发。郑经帮助吴三桂发动叛乱，一度攻占了泉州、漳州、潮州等地。直至公元1680年期间，清政府多次与郑经谈判，
意图招安均以失败告终。公元1681年，清朝平定三藩之乱，而此时的台湾呢，却因政经并世引发东宁之变。康熙认为时机已到，便作决定武力出征台湾。最终于九紫离火运期间，公元1683年7月，将其收复。明朝残余势力啊，自此彻底灭亡。明朝终于退出历史舞台。以上这些啊，是历史近代两轮的三元九运，共计360年。每一次遇到赤马重阳节啊，都发生了大事件。我总结了一下，可归纳出四个关键词：战争、变革、改朝、台湾。不知道大家在看到这四个关键词后啊，能不能窥探出端倪呢？历史和未来会不会出现一些相似的情况呢？那有朋友可能会想啊，这些是不是巧合啊？按照这样的推论，那更早的历史上遇到赤马重阳节，有没有发生过大事件呢？有的。公元1367年丁未，发生了朱元璋的明朝开国战。公元1247年丁未，元日战争。公元1126年丙午，靖康之乱，北宋灭亡，张继先天师的年代，刚才有提到过。公元886年丙午，唐僖宗逃亡汉中，天下大乱。公元266年丙午，魏文帝驾崩，司马懿受命托孤辅政，后司马家族篡位夺权。公元15年丙午，王莽受封新都侯，开始谋权篡位，至西汉灭亡。公元前134年丁未，汉朝征伐匈奴，由此征战30年，民不聊生。公元前1095年丙午，刘邦驾崩，吕后乱政。更多的记载在南宋柴旺所著的《丙丁归鉴》当中。这本古籍啊，记载了从秦昭襄王嬴氏52年到后汉天福12年，共计1260年的时间里，干支为丙午、丁未的年份，一共出现了21次。而这21次的丙午丁未年呢，均在当时朝代发生了动乱或天灾。历史讲到这里，我想告诉大家，时间啊，虽然是不停向未来流动，但却是按照设定好的路径循环往复。就好比我们今天告别太阳，迎接月亮，而明天又会重见太阳，告别月亮一样。人则重复着日出而作、日落而息、一日三餐的规律。昨天就是你的历史，而明天你也大致能预测出，或者说是安排好你的作息内容和三餐吃什么。地球则不停地在公转自转，白天黑夜不断重复，一年四季从不缺席。而三元九运，也就是九大行星的公转自转，产生了不同的能量。这些能量影响着地球上的自然环境、生命，还有我们人类社会。三元九运又如地球的一年四季一样，循环往复，周而复始。我们在地球上每一年的经历，在细节上会有所不同，但春耕秋收、夏耘冬藏的节奏是不会改变的，这就让我们很好理解三元九运的循环对地球产生的能量也是重复循环的。所以回看许多历史，大家会发现，在时空节点上会有很多相似的事件在发生。这就可以理解，每在九紫离火运期间，历史上总是会出现战争动乱的大事件。我们知道，《易经》通过64个卦象
来代表不同的事物情境、人生哲理以及自然现象。每一卦都会有六个爻和爻辞，以及384种应对的状态。透过64卦的含义啊，我们便可以从中窥探到未来。2024年的执年卦是《易经》第55卦“雷火风卦”，主卦是离卦，客卦是震卦，下离上震相叠，离为火，震为雷，电闪雷鸣，雷火交加之象。实际上啊，这个卦就是一个征战卦。在古代，若是君王出征之前呢，卜得这一卦，那就是大吉。这个卦的爻辞啊，通过描述一次全日食的过程，来比喻主方应把握最好的时机，对客方发出挑战。雷火风卦中藏着文王伐虫的故事，《诗经·大雅·文王有声》中记载，文王受命，游此五宫，既伐于虫，作揖于风。是说啊，周文王亲征一国。并在丰邑（现江苏省徐州市丰县）新建了一座灵台，作为他得到天命的标志。卦辞：“亨，王革之，勿忧，一日中。”如果此卦用于卜战时，也象征着君王啊要亲自率兵征伐。此行啊，亨通无比，无需忧虑，运势如日当午，一切都为征伐做好了准备。我们来看看雷火风的爻辞。初九爻，遇其配主，虽寻无咎，王有上。这一爻说啊，君王将征伐一个昏君统治的国家，此次的征伐将排除万难，有必胜之象。因为君王征伐这样的昏君呐，世人必会拥戴认可。六二爻，风其步，日中见斗，往得宜吉。有福发落吉，此爻中说啊，太阳被月亮遮挡，此时便会失去光辉，进展比想象中难度要大，需主动谋求出路。当君王濒临到敌国时啊，发现该国实力并不弱，不易攻克，君王开始疑虑。这时君王要激励将士的士气，同时要向敌国臣民展示自己是个明君。如此乃吉。九三爻，风其配，日中见昧，择其右宫无咎。此爻中啊，主客双方激烈开战，如同日全食中太阳留下了牙形光亮区，一直坚持不放弃一样。当君王进攻敌国某城后啊，发现敌方仍有贤臣良将在奋力的抵抗，不易攻克。君王用坚之计除掉了这些股肱之臣，择其右肱，犹如断掉昏君的左辅右弼，如此即可免除忧患。说白了，就是要用离间之计，不能硬上。九四爻，风其步，日中见斗，遇其已主吉。双方进入战争高潮，难分胜负。如同日全食中太阳完全被月亮遮挡的瞬间，天空一片漆黑。主方若坚持下去，就会重见光明。在这焦灼之战不久啊，便出现了转机。由于昏君不得民心，其臣民移除其君侯前来投降，大吉。六五爻来章有庆遇吉。此时日月开始分离，太阳的光线越来越大。意味着开始有更多的君侯能识时务的主动来投诚，君王的实力越来越强大了，双方实力越加的悬殊。有庆遇，君王赞誉并与将士们一起庆祝，吉祥的表现。上六爻，封其屋，布其家，窥其户，去其无人，三岁不敌，凶。最后一爻没有提到日食，代表日食已经过了。君王在获胜之后啊，所到之处发现，由于昏君黑暗的政权，百姓本就生活艰难，
又遇到战争杀戮，非死即逃，导致户户无人，荒无人烟，大有3年不见一人之面的可能。直卦总结出，两国之战，胜百姓遭殃，败百姓亦遭殃。这一爻表现为凶。我们在这个雷火风卦中看到，用日食天象来比喻君王征伐昏庸之君。然而，昏君在受到侵犯时，并没有得到臣民的支持，从而兵败如山倒。那我们不由得想问啊，这个君王是谁呢？这个昏君又是谁呢？这个遐想空间啊，就留给大家自己发挥想象力。不过，卦中的君王放到现代，我认为并不只是代表某一个具体的人，更像是代表团体，或者说是政权组织。接下来看看2025年的执年卦泽火革卦，此卦是易经的第49卦，泽火革。这个卦是下离上兑，离为火，兑为泽，泽内有水，水在上而下焦，火在下而上升，火旺则水干，水大则火熄。二者相克，卦入其名啊，得此卦者啊，必然出现变革。我就重点说一下此卦的最后一爻，上九爻。爻辞原文是“君子豹变，小人革面，真凶，居贞吉”，是说啊，君王的改革如果进行的不够彻底，仅仅只做出一些表面文章。那这种改革就会是一种凶险的迹象。后半句是说，君王只有居而守正，不入歪门邪道，可保吉祥。得此卦，必要改革彻底，不破不立，不可半途而废。过程中很艰难，处处都有既得利益者作梗，需要君王有胆识魄力，一旦开弓就没有回头箭。另外，我想告诉大家。革命这个词，最早就出自《泽火革卦》的彖辞当中。易革，彖辞曰：“汤武革命，顺乎天而应乎人。”革命一词就出自这里。汤武革命是商汤灭夏的两次战争，汤就是商汤王朝的开基者，商汤天乙。他率商部族和其他诸侯反抗夏王朝最后一个统治者，并建立了新的统治秩序。而武则是指周武王，他推翻了商纣王的统治，建立了新王朝西周。这两次王朝更迭合称为汤武革命。那么，我们通过这个泽火革卦呀，看到了2025年的关键词就是变革。在经历了2024年的雷火风征战卦和2025年的泽火革变革卦后啊，就进入了2026丙午年和2027丁未年，赤马红羊年就到来了。大家有没有觉得这都是天意安排好的呢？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请打开小铃铛。我们再来看看2024年的九宫飞星。悬空九星中啊，一共有4颗凶煞星，分别为二黑巨门星、五黄廉贞星、三碧禄存星、七赤破军星。二黑星又名病符星，五行属土，九紫离火运期间，火运生土，使二黑星得令不显凶。但不巧的是，在2024年呢，二黑巨门星落入了东南巽宫，巽宫五行为木。木克土，这就造成了星宫相克，这就把二黑星的凶性激活了。故2024年东南方位就是个病符位，这个方位的地区啊，会增加一些疾病、伤痛、行伤破坏、意外灾祸等等不好的一些负面能量。再来看看五黄廉贞星，入了西方兑宫，兑宫属金。五黄属土，
土可生金，辛工不相克。但在九紫离火运期啊，五黄是退运行，为司令状态。那在这个方位增加的负面能量啊，就主要会体现为自然灾害、是非纷争、血光之灾等等。另外，五黄所在之位啊，一静不一动，落在这一年里对西方位的地区，有高频繁活动的话，比如大量的调动军队，这就会增加更多的负面能量，更容易发生局部战争或是动乱现象。我们来看看三碧禄存星，三碧五行属木，2024年入了中宫。九紫离火运期啊，它是退运行，也是司令的状态。另外，中宫五行属土，又造成辛宫相克，大凶。中宫的位置啊，古人用来代表一朝之中央，或者说是首都吧。此时的三碧星入中宫，在这一年里啊，首都的皇宫里啊，将会成为权斗是非之地啊。2024年，我们拭目以待。最大的看点是七次破军星，此星五行属金，九紫离火运期啊，离火克金，七次星不得令受克，大凶。这还不够，2024年七次星落入了南离宫，离宫五行为火，辛宫相克，凶上加凶。在这种情况下，七次星所在的方位非常凶险，所以在离南方位更容易爆发是非争端、冲突战争、爆炸毁灭以及其他与火相关的负面能量灾害。离宫方向就是最南方，南方沿海地区和南海方向将是我们在2024年重点关注的方位。2024年是转入九紫离火运的头一年，我们通过执年卦、悬空飞星可以看出，在离火交运之际啊，必将发生很大的变故。就如离火之性，代表毁灭的同时，又代表了新生，淘汰一些旧有的东西，也是符合时代的新生。下面我们聊一聊古人的预测。这是推背图的第43象，称曰“君非君，臣非臣，始兼危，终克定”。我们看图片，一个大人仗着自己人高马大，举手威胁一个小孩，而小孩做出的动作是防御姿态。在这个图片中的关键线索啊，就是在他们的服饰上。我们先说大人，首先我们知道。推背图的作者是唐代初的袁天罡。唐初时期的官服特点是圆领袍，头戴鸾角幞头。而图片上的大人虽然穿的是圆领袍，头上戴的却是翘角幞头。大家要知道啊，在唐初啊，只有皇帝李世民才能戴翘角幞头，官员穿官服。却戴的是翘角幞头，那就是犯上之罪呀。再看小孩，身穿服装明显比官服更加的华丽，且头戴发冠。作者很明显是想表达其年纪虽小，但身份地位高。对比一下唐代影视剧，不难发现，这就是太子啊。在古代。太子是有合法继承皇位资格的，而这张图片中，官员不仅抢了皇帽，还对太子威胁，不由得让人浮想联翩：皇帝去哪儿了？古人用这张图片诠释“君非君，臣非臣”，非常的到位。而在这种君臣关系混乱的状态下，是不是代表着政权不明确？或者说是朝中内乱呢？另外，我还认为，在古人观念里啊，只有明君和昏君的区别，
还有"一人大统天下"的概念。也许现代民主国家多政权互相监督管理的这种模式啊，在古人眼里就是所谓的"君非君，臣非臣"，没有一个人说了算的皇帝，所以用史兼威来形容这时的局势，这样大家也能理解最后中克定了吧？用现代思维来理解，就是被民主化了，进步了。按照"君非君，臣非臣"的局势走下去，不断调整和适应，最终稳定了。宋曰："黑兔走入青龙穴，欲进不进不可说，唯有外边根树上，30年中子孙节。"头两句，"黑兔走入青龙穴，欲进不进不可说。"黑兔就是2023年癸卯年，天干癸，五行为水，色泽为黑。卯年是兔年，故称黑兔。青龙就是2024年甲辰年，天干甲，五行为木，色为青绿。辰年是龙年，故称青龙年。走入青龙穴，就是从黑兔年至青龙年，在这段期间呐。会发生大事件，什么大事件呢？就是"君非君，臣非臣"的史兼威这个大事件。这种焦灼状态啊，会从2023年至2024年中爆发出来。然而局势还不会完全的结束，反反复复的发生，说不清道不明，所以用"欲进不进不可说"来形容非常恰当。后两句，唯有外边根树上，30年中子孙节。这句话从字面上理解，唯有外边是说只有向外发展，走出去，不要封闭，抛弃旧有的观念，融入世界文明。根树上就是把种子播撒在世界各地，在各地生根发芽，在哪里成长为树。哪里就是你的家。30年中，不超过30年，子孙节，华夏子孙在世界遍地开花结果。我个人认为啊，这最后两句话是古人李淳风和袁天罡大师为我们这一代人指明的一条明路。在未来，唯有改变皇朝大统的旧观念，抛弃糟粕思想。这样就一定可以在未来的九紫离火运里趋吉避凶，在未来融入文明世界的华夏人，一定会子孙遍全球，和未来文明共同进步。以上啊是我个人的预测观点，供大家参考。如果您也认同我的预测观点的话，请一定要订阅我，并且打开小铃铛，记得一定要点个赞。我预祝大家在九紫离火运里啊，时来运转，运开时泰，财运亨通，鸿运当头，福生无量天尊，谢谢。